伟彤，那儿已经干净了，你换个地方滚呗。贱人！你怎么了？说出来分享一下。哎，伟彤，你也好这口啊？怎么了？这一系列我都有买哟。嗯，我每周三都等更新呢。没想到你是他的死忠粉呀！是啊，他的作品我全都看过。这本我最喜欢了，《酒池肉林》。眼光四射，他在做什么呢？这是什么呀？一小屁孩一边去，去去去！这本肉汁浓郁，肥而不腻，御酒迷香，回味无穷啊！睡前看一遍，快活似神仙。但是最近剧情进展缓慢，情节脱节，估计作者被榨干了吧？封号着读者热情，很多人已经出坑了。究竟是我捉不走心，才能做到画面如此粗糙？更过分的是，底稿都没有擦干净啊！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那你真是太天真了，停更都是小事了，竟然还有错别字呢？作者是小学生吗？整本书也只有封面能看了。伟彤，你说是吧？作品后劲不足，故事流于俗套，与现实脱轨，一言不合就交配，角色都是不长脑子的吗？他话不尴尬，我看着都尴尬了。作者有时间歪歪，不如去感受一下真实的同志生活嘛。我可不希望烂尾。哎，伟彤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他怎么了？不知道。我说什么了吗？都快熄灯了，他要去哪儿啊？他今天一天都怪怪的。那还了得！赶紧跟上！我们这是尾随吧？我们这是关心。他可能就是散个心，我们回。嘘，有情况。天哪！反正追不上了，那我们回。不能就这么放弃，Taxi！小屁屁，等等啊，师傅，跟上前面那辆车。没问题，我一直在等这句话。他怎么不进去啊？可能即使是伟彤，也有不好意思的时候吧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不就是酒吧吗？妈呀！说了你也不什么嘛！哦，伟彤进去了，我们也进去吧。哎，我们还是回。来都来了，不进怎行？等。不就是男的多了点儿？走了，大远，我看到伟彤了。在干嘛？嘘，在练酒吧。他走了，我们上。你好，我要两杯酒。小姑娘，你成年了吗？贪杯会醉哦。我上周不对，上上周就成年了，酒量吓死你。不行不行，现在不是犯花痴的时候，要先去找伟彤。小彬彬，你点好了吗？我们走吧。小彬彬。这位可爱的小猫，你的眼睛像星空一样闪耀，你的双唇像樱桃一样红润，你的秀发像丝绸般顺滑，可否请你赏光与我共度良宵？叔叔，我们不远。喵。来是来了，但真能找到灵感吗？舞池那边好热闹，不晓得发生了什么耶。舞池吗？过去看看。借过一下。
巧啊。是小冰冰？是啊。他总算是消停了。刚才是什么情况？一言难尽。总之，千万别让小冰冰喝酒了。这样啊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和你在一起。哈？那小冰冰怎么也在这儿？他呀。大人，伪装在哪儿呢？我们别跟丢了。别跟丢了，是吗？什么？小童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好巧啊！我们去嗨酒吧。你还敢反复？郭伟彤，你怎么突然就过来了？你来这么好玩的地方都不带我们。那走，姐带你们嗨去。哦耶！哎呀，爽翻了，早该来。你没来过，我还以为你是老司机呢。有赵鹏，你们俩来没事了。是啊，不过赵群是怎么了？可能鸡太多了。啊？急了什么？没什么。又和我说？哎，你们快看，那个是不是师兄？真的耶！师兄怎么在这儿？不会也……走，我们给师兄一个惊喜。师兄，人呢？是不是走了？过去看看。师兄呢？怎么出来了？我们是不是看错了？我们仨人不能都看错吧？那现在怎么办？回去吧。回去吧。啊，这就回去了。伟彤，你看更新了吗？这回可有意思了，而且漫展要出新刊了。看了看了。嘿嘿，这个给你，我多拿到一本签绘。哇哦，真的吗？谢谢，我会珍藏一辈子的。嘿嘿嘿嘿。哎，这个伟彤，你这里安静了吧？你说吧。冬天的阳光照地板，杯里的热水冒白烟，我发的消息你这一天我什么都不想干，没梳的头发有点乱，屋檐上麻雀在逃难，嗓子的疼痛有点重，这一天我什么都不想干。